很多人都爱吃，不过买的多了确实很难保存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就教大家使我们的杏保存3个月依然新鲜如初，赶紧来看看我这讲究的吧。首先来教大家如何挑选出优质、好吃、新鲜的杏吧。第一，我们做购买的时候一定要看一下它的颜色，一定要挑选金黄色的，这样的杏呢成熟的比较的好，而且也最甜。不要选择那种半黄半绿的，因为口感不是很好，会有一点酸或者是发苦的现象。第二就是看一下它的果柄，杏新鲜不新鲜的关键就要看一下它的果柄了。因为如果我们的杏它的含水量是比较高的，那么它的果柄就会非常的新鲜。一旦发现果柄变得非常褶皱了，而且呢变得很干枯，说明这样的杏水分已经大量流失，存放的时间久了，就千万不要购买。接下来就教大家如何正确的保存杏吧。第一种方法，我们准备一个透气的纸箱子，然后将要保存的杏逐个的放进去，注意在摆放的时候不要太密集。摆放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封上口，然后将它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就可以了。每天我们需要将里面的杏给检查一遍，挑出里面成熟变软的，一定要及时吃掉。这样呢，使用这个方法能够使我们的杏保存1个月之久。第二种方法，我们可以准备保鲜膜，将杏完全的给包裹起来。使用的保鲜膜呢，它可以防止空气中的细菌与杏直接相接触，避免它发生一些反应，从而能够使它保存很长时间。包裹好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将它放在冰箱的冷冻室啦。因为冰箱的冷冻室温度在零下18摄氏度，这个温度能够更好的抑制细菌的滋生，而且能够避免我们的杏发生变质的现象。更重要的是，它可以延缓杏成熟的速度，从而能够使它保存很长时间。这样放置3个月的时间，我们的杏都不容易变坏，而且在吃的时候呢，依然新鲜如初，效果是非常不错的。另外，我们还可以将杏制作成杏干或者是酿酒。酿酒的时候呢，只需要将杏放在高度的白酒当中，1个月之后就可以饮用了，方法也是很不错的。所以说，大家以后吃不完的杏就千万不要再直接放进冰箱里了，不仅会流失营养成分，而且口感也是不好的。只需要这样做，就能够使我们的杏保存3个月都口感非常好，依然新鲜如初。大家也可以来试试看。好了，今天的面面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就点赞加关注，或者是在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